久咳不愈，竟然是一个食物这个鱿鱼嘴造成的。有一个60多岁的妇人，这1年来不停的咳嗽，以为是气管或者是肺部发炎了。不过看医生怎么样打针吃药都没改善，最后精细的检查才发现，他之前吃鱿鱼嘴羹的时候不小心呛到了一块1公分大小的鱿鱼嘴，就卡在他的肺部，让他咳了一整年。 鱿鱼嘴的一块鱿鱼嘴送进嘴里，那 QQ 脆脆的咬感让不少人一吃就爱上。不过吃这个鱿鱼嘴时千万要小心，这名郑太太就因为一块鱿鱼嘴难过了一整年。都喺度扫不休啊！咳嗽咳不停，咳到晚上都不能睡，到处去看医生，照了 X 光，发现肺部出现一片白色阴影。我就跟他讲发炎嘛呢。检查结果不是气管就是肺部发炎，但是打针吃药状况都没有改善，直到最近又咳得受不了，来到大林慈济医院就诊，医生发现原来是有个东西在作怪。这个鱿鱼嘴有点这个骨头有点像翅膀一样所以它是卡在2个肺叶的出口。一块鱿鱼嘴软骨卡在2个肺叶出口，才会让郑太太1年来咳不停。医生赶紧用支气管镜把卡了1年的鱿鱼嘴软骨夹出来，终于让郑太太脱离咳嗽之苦。 医生说，吃东西吃太大口，呼吸道会打开，容易呛到或卡食物，所以吃东西要细嚼慢咽，才不会吃出问题来。记者陈建邦、邱君平、徐静一加以报道。